好，那我们来录这个1月6号的复盘视频先看一下背景。那之前的话在这边是做了一个就是空头的急速，然后多头反转，整体来说呢还是在这样一个大的区间当中，大的区间的一个上沿。那么有可能这边就是突破这个上沿失败，然后重新回来测试这个底部，或者就是说这个多头趋势可以延续。那我们今天来看一下。好，第一根是大幅高开的阳线，我们看一下左侧还有没有别的支撑别的阻力感觉是测试这边的一个点位。好，那大幅高开的话，我们就差不多认为是一个就是开盘的一个形态，就它可能做一个双顶然后反转，或者一个楔形顶然后反转。那先等一下。继续向上，出现两根阳线都有上影线，并且有停顿。第二根十字星了。好，这边7的话还是这个收盘收在高点，8也比较小。我这边不太想去追多，我还是想看看就是会不会出一个双顶或者楔形顶，然后去做反转。那么现在其实这里一部分是重叠部分比较高的，从4开始吧，4、5，像4跟5是完全重叠的，对吧？然后6也几乎是完全重叠的。然后这边从7开始稍微有点抬高，但是整体来说重叠部分还是很高。那么10这里已经可以看作一个楔形了，我认为就是第一段推动下来，然后可能第二段推动下来，然后第三段推动，所以10是可以考虑去做这么一个反转的，至少我认为开盘是有反转这个机会的。当然10给的信号可以不是特别好。11还是重叠部分，那我们这边过低去做一单吧，看看能不能成。我的逻辑就是说，大幅跳空高开，然后呢，我认为这边走出了一个楔形，然后呢，10的话下方是一个不太好的做空信号 K， 但是整体的话，楔形我认为会去做这个反转，就是它是一个比较弱的多头趋势，而且11感觉多头也没有恢复，没有办法制造新高，所以我这边入场去做这个75%的概率去做一个反转，就在这个下方。开2单。我看一下这边的 ATR 是9个点，9个点还行。好，我们来做这一单。好，没有中，然后这边收盘是突破新高的，那就是多头趋势还会再延续一段。马上有停顿了。那么这边我认为是一个2次入场机会，就是这边。第一根阴线它下方没有被突破，低点还是抬高的。那么我们把这根突破单跨到这里来，还是去做这样一个就是楔形的反转。OK， 入场成功，然后我们止损放到上方。止盈的话，我看一下到 EMA 是多少？到 EMA 的话，差不多是。那应该是有机会去回踩一下 EMA， 我们先拿这个2倍的。这根阳线有上影线，再多等一根吧，打掉就打掉，差一点点打掉。这边阳线还是打掉了这个，那就是这次反转就做失败了。那多头还是比较强势的，我们看一下之后会不会再做一个双顶，然后给一个反转机会。但整体来说，多头还是可以一直就是收在波段高点上方的。我只是自己不愿意去追多而已。之后再考虑一下吧。这个策略还是有问题。18，那多头就是突破高点之后又出现这样一根比较不好的跟随。所以我再次想要去入场去做，还是做这个楔形反转，就是我始终认为这边多头趋势不是很强，
至少会给我一个回踩 EMA 的机会。好，又入场了，但是也是不太好，是一个小十字星的入场。多头又是十字星，没有办法收到我的入场价下方啊，这边可能会失败几次才能成一单，那么还是做这个2倍的盈亏。这边感觉还是，尤其是这根阳线，是收在前波段高点上方的，其实最好还是多等一等。我这边等于依次又入场了，就是第一次入场又进去了，就有可能会被打掉的。还是被打止损。那么这边还是继续收在高点上方，但是整体我们看到斜率还是不断的在变。我们现在已经做2单都失败了，还是要反思一下。我始终认为这里是楔形，当然这里楔形失败，其实还是要多等一等。我认为这边如果尤其是收盘收在这个高点上方，还是应该多等一等。再给一根十字星，多头还是有一定连续性的，3根阳线，3根阳线。这里要不要继续去做空？已经损了2单了。我认为，对，这里先不做空了吧，其实可以反手做多。对，我策略里面其实有一个形态，就是如果我做空失败了，并且它出现阳线收在高点了，理论上来说应该是反手去做多的。但这里实在是3推让我觉得阳线空头去追高吗？追高我也不太愿意，做反转又感觉不太会回踩。这里我有点判断不清楚啊。我觉得做多做空都有机会，所以就先不做，我们再等一等。那还是继续突破前高，那这里我们就进去做多吧。我认为这里可能形成一个小回调多头趋势了，就是空头始终没有办法出现连续的阴线，就是都是2根1根，而且阳线不断能够收在高点。对，所以这边就直接突破单入场去做多了，认为是一个小回调趋势。我们这边阴线入场，这里止损要放得宽一点，放到可能这边是一个主趋势波段低点吧，就后面已经形成一个波段了，所以这里是一个前低。这个入场形态其实我不太熟，可能可以去拿个一压吧，先试着拿个一压，看看能不能拿到。小阳线不错，阴线这边3根 K 线重叠，出2根阴线。走了一个窄区间啊，第2根阴线，这边我认为要收紧一下了，可能这里是个实际风险吧，这里看作一个2段式回调，十字星差点打中，好，单阴线打掉我的止损，那么连做3单都是亏的。这边本来还是做3推楔形感觉更好一点，还是可以拿个一压，回踩 EMA， 然后看一下这边早上做的不太好，我始终判断这边是个3推楔形，但是每次入场都有新的阳线收在高点上方，就是让我的楔形失败了。然后失败2次之后呢，我又去追了个高，然后导致追完高之后，走成了一个窄区间，所以是连损3单。
做的不太好。这边继续阴线收在这个 EMA 下方，那么考虑到这里是比较弱的多头趋势，所以我可能会认为进入了一个区间，就是它的回调会比较深一点。看一下吧，这边可能会有一个第二段推动，连续3根阴线，这根阴线已经是开收盘都在 EMA 下方了。形成一个 MA 缺口，就是均线缺口。那么这边基本上就是完全多头趋势已经不成立了，所以要么就是空头趋势，要么就是一个区间。继续突破向下，这边是收在这个低点下方，这边可以去做空一单。其实跟我之前这边做的这个3推楔形的逻辑是一样的。我们下面去做一段空。这边做空的逻辑是认为这边多头比较弱，然后这边会反转，而且这边反转已经是表达出空头有动能，可以收在 EMA 下方，可以形成2个这个均线缺口。然后又出现一根大阴线，那么我们会去做，就是我认为可以去做这个空头的第2段推动。大阴线入场还是可以的，但是这边影线有点长，那么止损就放在这根阴线上方。如果它这边突破上去了，我会认为它就进入区间了。然后我们去拿一个2R 吧，这边看一下，这种做反转还是最好都拿2R。都是十字星啊，动能不是特别强，但还好也都是连续的阴线。OK， 打掉2R，那么这单是跟成功的。然后这边形成了一个下影线，它也几乎已经要去测试这个开盘的这个低点了，可能会形成一个大涨大跌的区间，就是这么整体的一个区间。然后这里是很强，比较强的动能。连续的阴线1、2、3、4、5、6，连续6根阴线。那么之后看一下吧，如果它出现一个回调，比如说上去，然后又有阴线十字信号 K，又有这个阴线的信号 K 在 EMA 附近出现一个这种压力，我们再去入场做空。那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直接做多。看一下现在录的时间啊。13分钟，那我们看看能不能20分钟把这一天都录完吧。早上几单就做的比较少。内包阴线，这里是个 II 结构，就是内包加内包，算是个突破模式吧。就这边可能会出现反转，也可能会继续向下。这里是一个第1的入场。然后第2段回调，那整体来说，这边就形成了一个窄区间，就是都是重叠的 K 线。多头始终没有办法反转，而且这边也是可以收盘收在比较低的低点十字星。OK， 这边收盘收在最低点，那么继续去追空。我想一下，追空的话，可能可以放在所以突破单去追空，我觉得有点太低了，我怕它在更低的低点出现一个支撑，所以等回调吧。直接突破新低。这边是等于收盘完全突破到它的低点下方，看一下跟随，不太想去追空。
啊，跟随是根大阳线反转，那么看看这边给不给一个回调入场的机会。54否定，再看一下跟随，啊，又是收在低点，这里就没有给一个很好的回调入场的机会，它就不断突破制造新低了，然后马上又出现回调，2根阳线的回调，这边我看一下，已经持续了有29根 K 线了。这些所以很有可能是这种高潮行情，就是抛售高潮行情，而且这边也有点抛物线的感觉，就是不断加速的感觉。这里多头，可以去做多。这里做多的逻辑是什么？做多逻辑就是说，首先出现阳线了，就是开始出现重叠了。比如说这3根是比较高度重叠的，然后这3根是高度重叠的。第二呢，就是它在一个趋势的后期，就是从这边发起的一个趋势后期开始出现了一个加速，一般会认为是抛售高潮。那做多的话呢，可以去剥头皮，就是说去，我的策略里面是剥头皮，就是这里做多的话，就只能去赚这种 ATR。对，我们这边尝试开单做一次多。应该只会去拿7个点吧，先看一下能不能入场，入场成功，然后我们去拿7个点，就是47、28，这边也是算是测试这个高潮的起点吧，然后止损就放在这边低点下方，差不多1:1的盈亏比，看一下能不能拨到这个头皮，还是阳线可以，这里的阴线会不会被否定掉？连续3根阴线，那这里得走了，这里过低就走了。这里形成一个双底之后，又是一根比较好的信号 K， 感觉这根信号 K 上方去拨头皮会更好一点。64是个第2的入场，是根阳线，这是第1，然后这里是第2，这是第2次的低点降低。我觉得还不构成反转吧，就是如果硬要说这里是段高潮的话，感觉还没有构成反转。再等一根信号 K， 如果这边还没有办法收在低点的，这边收在低点下方，那就表示多头趋势延续了，空头趋势延续了。口误，不太想追空，延续之后又马上出现反转，那这段可能可以认为是高潮了，这边认为是最终骑行了，那么这边阳线上方可以去做一个反转，也是波头皮，就是这边做不太会有大反转，就只能去做波头皮交易。也是7个点，看一下能不能入场成功。没有入场成功，是个内包，那么可能再有一段推动，连续2个内包 II， 然后小阳线，已经到第70根 K 线了。这边就取消了，我觉得这里反转已经不成立了，那么之后可能没有太好的交易机会了。大阳线上来，这根要看跟随，这边是一个抬高的双底，然后这边看作最终骑行的话，我看一下能不能有这里的一个波头皮机会，5个点、6个点，感觉可以去尝试突破一下这里的高点，去做一个波头皮，就是6个点的波头皮。试试看吧。又是内包，
那就是多头无力啊，所以现在还是一个空头趋势。要不要去做空头的波头皮？我想一下，这里可能是一个急速加通道，然后去做一个空头的波头皮也是可以，就是这个下方去突破入场。再等一根吧，我觉得这边上方先还是挂那个突破单去做买单，感觉是有一个买压在的，感觉还是有个买压在的，我们再去挂一单，再多等一根。好，十字星啊，入场入的很不好，止损放在这个下方，然后止盈的话就是我刚刚说的这边这个高点，就是去拨这个头皮。那么盈亏比是不太好的，但是可能会有一个比较高的胜率。那这个就过低走了，这根阳线就过低走了，还是不应该去做反转。今天做的一塌糊涂。OK， 继续突破向下，再是大阳线上来。之后应该形成区间了吧？这边是个有点扩张的感觉。对，这边可以上来波头皮，但是已经78根 K 线了。OK， 那今天这边复盘就结束了。我今天的判断是非常糟糕的。对，我本身今天早上其实做实盘也不太顺，感觉。这个交易感觉不太好。那么上午的话，一开始我认为这边是做一个通道，然后想要去做这个三推楔形反转，就是我认为这边重叠度很高，然后第一次做反转失败了，第二次做反转又失败了，而且不断就是后续又不断出现这种就是收盘在前高点之上的这种收盘的阳线，然后在这根出现之后呢，我就去追高了。结果追高之后马上收了一个这个就是等于收了一个三推楔形，然后出现反转形态，就是等于这边是一个收敛三角，然后向下突破，然后就突破成功了。那么我也是就是等于这边被打掉这个止损就走了。那么其实这个地方如果我去过低做反转的话，后面的盈亏比是非常好的。然后成功的单就是这边下来之后。等于是20根以上 均线缺口，就是一直在EMA上方。那一般来说，它出现之后会有一个反弹，但是呢，发现它下降来，就是收到 EMA 另外一侧之后，马上做了2根这个均线缺口，然后38又是一根大阴线收在低点，那么我就过低去做空了，然后这边是顺利打中一压，这是唯一一笔就是赚钱的单吧。然后后面在这里我看到影线，然后又有点担心它就是测试前低完之后会做一个反转但其实52它收在这个低点下方之后，其实应该要认为空头趋势比较强，就是不应该再去考虑去做反转这件事情。然后这边下来之后呢，我又认为有阳线，然后有阳线，空头没有连续性所以我在这个地方又去考虑去过高想去做一个就是小的波头皮交易，但其实这个地方我现在想来，我觉得应该是就是第3根未遂，就是它反转不会超过3根阳线，所以应该是过高去做空，然后去做波头皮的。但是这边就是过高去做多了去做波头皮，那就是完全不对的，就是非常不好的。我之后应该还是可能会再想一想吧，按照我自己的交易系统来，这边等于是没有按照交易系统来。非常不好的单，然后这边就过低之后就走了之后它是继续这个空头趋势嘛，就是还是阴线收在低点下方，然后我始终有点觉得就是说这边它不断的加速可能是一个高潮，是一个解禁型缺口，所以一直在想着做多这个思路其实就非常不好。然后这边又去过高做多了，就是等于71收出阳线之后，我本来内包已经犹豫了一下要不要取消那个订单，然后又重新把那个订单加回来，结果这边测试一下 EMA 之后，果然再形成了一段推动，然后
又被大止损了，所以整天就是损了1、2、3、4、5，损了5单，只做成1单所以是做得非常不好的。好吧，那这个就是今天的复盘了，是一个比较负面的教材。那么之后可能会再多反思一下吧。这次没有是分上下，因为早上做的比较，就是上午的这个单是做的比较快的，所以也是20分钟。那么希望大家喜欢吧。我们下个交易日再见，拜拜。